免费数字人工具谁更好用？今天给大家带来3款数字人生成工具使用对比。Sign element. It represents the European Central Bank, and it symbolizes the value of euro banknotes as central bank money. 这是一段测试语音，用来测试3种数字人工具的效果，主要看下画面生成质量和纯动是否同步。这是一段测试语音，用来测试3种数字人工具的效果，主要看下画面生成质量和纯动是否同步。这是一段测试语音，用来测试3种数字人工具的效果，主要看下画面生成质量和纯动是否同步。这是一段测试语音，用来测试3种数字人工具的效果，主要看下画面生成质量和纯动是否同步。WAV2 Lip 生效速度比较快，使用视频和单张图片都可以生成，缺点是画面上的合成痕迹比较明显。Set Talker 画面比较清晰，缺点是只能使用图片生成，另外就是头部运动不太自然。Video Retalking 只能使用视频生成，不过画面看上去比较自然一点。3款工具目前都有很多人用来制作视频，你觉得哪一款效果更好呢？